台湾话艺术水就好。古井解说我还没做参考，解说解说解文说哩。好朋友，咱今日来研究台语啊啊！你是咧感慨上，唔是我咧讲囡仔背啊，这个啊，细汉的背啊讲啊，囡仔少会讲啊，表示看清的时阵，叔仔他嘛讲啊。啊，加一字啊，甲无加有相差。古井啊，今日咧讲啥？我要甲你探讨，加一字啊会变专用的名词。敢有影？咱来讲海头啊，海头啊，正常敢那称呼一款酒，就是早前台湾公卖局所出红飘的米酒，社会一款称呼讲做海头啊。对呢，古井专用的名词，别位不咧讲呢。唔是咧讲 brandy， 唔是咧讲 whisky， 唔是咧讲 S.O， 唔是咧讲高粱的，唔是咧讲日本的清酒，干那咧讲公卖局迄款红飘的美酒呢？啊那啊，甲念掉咧。这里啊那卖讲来讲海头，这都普遍化的同事啊。国政啊，改文税哩，最近吼讲这个资料，拢真平常无稀罕。我是哪看哪海头，你安尼愈来愈退步。海头日常普遍化，达位都有应用的同事啊，但是加一个啊。海头啊，变专用的名词。接落来，敢那趣味趣味，国将有别句无？有，请你继续听我讲。过来，我要念一条杂念啊，杂念啊，啊，加落变专用的名词。咱知影，那别人咱就无了解，但是民谣的歌王小刘老福州老师，伊的歌真侪拢杂念啊，杂念啊，伫咱的歌戏班，伫咱的传统戏曲内底，这表示一款专用的曲调，唔是七里亚啦。嘛唔是多嘛啦，就是叫做杂念啊啦，杂念啊，曲走了板料出来，固定这个曲，或者杂念啊专用的名词。啊那啊甲念掉咧，啊甲念掉，如果亲像海头啊同款，海头啊哈甲念掉变成海头，杂念啊啊甲念掉变成杂念，杂念就是平芋菜粿立刻来话人讲杂念啦，杂念就是吼，逐项要甲我徛空。每一项要跟我点赌，每一项要跟我计较，每一项要跟我议论，每一项这样要经我的缺点出来嫌，这样那不是就是说的这十年国政啊，有啊跟没啊有争差，没不对，国政用心计较才去强，加一个啊变成专用的名词，大家趣味趣味，艺术艺术，拜托你跟文说你，大家跟我看好一下，我们继续互相来探讨。